哎、欸，你应该不用动手吧？你要动啥啊？干啥啊？啊！你这等警察给叫来啊！叫了！站着。我叫了，慢点啊！前面用跳，他怕你啊！他来，他直接拦我们车，然后他喷了辣椒水。妈，我们已经报警了。我知道了。水这边是水。你先把安全帽脱起来。被怎样？我们慢慢，而且刚刚我从他旁边过去，我还。脚还放下来，他推油门，后来推两次啊？是怎样？我撞到他吗？他没有写禁止机车吗？没有嘛？他是怎样？推那个是怎样？啊，你刚刚不开动手，可以叫警察处理啊？没错，叫啊！刚刚不就急刹嘞？那边的时候你不就急刹嘞？啥？在哪里？台湾警怪战神边嘞？我在那个哎，这边呢，刚有台重机妈的，后面推油门，那么挑衅我呗，被我喷辣椒水，像个啥？哎，干嘛了？哎，你不要一直动手吧，等警察来就好了。你快跑！碰你怎么不要碰？到底要怎样？哎，我们没等你，干嘛这样子啊？莫名其妙哎！等警察来就好了，等警察看怎么处理就好了。